准备是有那个泡芙马林的样本，是整只完好的蛔虫。那整只完好的时候，怎么判别它是雄的还是雌的？有两个方法。第一个方法，蛔虫的话，比较大只的是雌的，雄的比较小只，雄的比较小。第二个判别的方法，雄的有什么？生殖器，它的那个下面那个勾起来的那个叫什么？交尾刺，雄的有交尾刺。好，我们来看，这一只是雄的，这一只是雌的。我们先看雌的好了。这两个大大的眼睛是子宫里面塞满了卵，好，车轮状的花纹 ，ovary。我放大来看，好，有看到了吗？车轮状的花纹，这个就是 ovary， 这也是 ovary， 这个也是 ovary， 只是它斜切了，它被斜切了。你看这个也是斜切了 ovary， 这些都是 ovary， 可以吗？好，这一个是什么？输卵管，里面有卵，一颗一颗的卵的，看到吗？但还不太成熟。这是子宫，里面就是成熟的卵。这个是输卵管，里面是还不是很成熟的卵，可以吗？这个其实应该也是输卵管，行吗？所以雌的，请你从它的花纹来判别，看看里面是不是有卵。所以这个是卵巢、输卵管、子宫。那这个是什么？生殖管道名称为何？生殖管道名称为何？醒醒啊！对，肠道。那这边是肠道的话，所以这边是dorsal。背侧，这一个就是背神经索，可以吗？就在肠道的这一边，这个就是背神经索 ，dorsal nerve cord。好，另外一边我们就直接拉过来，看到了吗？这一个就是副神经索 ventral nerve cord， 就一样，就是在这个相对的位置上 ventral nerve cord。然后呢，另外两边就是什么？侧线，这个就是侧线，这个就是侧线。里面呢还有一些排泄管，它是整条从上到下的侧线。可以吗？就是一些排泄的系统。好，所以这是侧线，然后 ventral nerve cord、dorsal nerve cord， 就这样，这是雌的哦。好，接着我们来看雄的。这个管径最大的这边有点破裂。但是片子制备的时候、切的时候拉扯到，所以破裂。它本来应该是完整的。这个是什么？储精囊 （seminal vesicle） 是储精囊。然后呢，管径最小的这种是 testis。介于两者之间的这个就叫输精管 （testis）。然后输精管，然后储精囊，这个呢，生殖管道名称为何？肠道，这边是肠道，所以这里是 ventral， 这个就是 ventral nerve cord， 相对于它，我说错了，这个是肠道，所以这边是dorsal背侧，所以这个是dorsal nerve cord， 然后这边呢就是 ventral nerve cord， 在这里，从它的这个身体这边这样伸出来的这个，所以这个就是 ventral nerve cord， 副神经索。
好，然后上面呢，这个是侧线，它像耳朵一样的形状，这样。好，这个是侧线，然后下面也有一个，有没有看到？这个就是侧线。好咯，所以蛔虫也讲完了，公的母的。好，最后一个生物，线形动物们除了蛔虫之外，就是什么寄生在肌肉的旋毛虫。好，这每一个就是一只旋毛虫，这是一只旋毛虫，这也是一只旋毛虫，可以吗？它就寄生在肌肉里面，就这样卷曲在里面。这就是一只旋毛虫，这是另外一只旋毛虫。好，很多密密麻麻，这些都是旋毛虫。好，你们将来上那个组织学切片，你就会知道，这边是肌肉，骨骼肌的横切面，然后上面这些呢是一些皮脂腺。好，反正总之它就是寄生在这个人的肌肉里面，就很多这个也是旋毛虫。好，然后最后一片呢，就是我们直接来看旋毛虫的身体里面。这只是公的还是母的？公的还是母的？这样看不出来。这只是公的还是母的？母的。肚子里面这是什么？小旋毛虫，卵胎生还记得吗？卵胎生。好，你看前面这里是还没孵化的卵，还是一颗一颗的，一颗一颗就在肚子里面一颗一颗圆圆的。然后呢，这里呢就孵化了，这里就孵化了，可以吧？就是它孵化出来的卵胎生的旋毛虫，这里还是一颗一颗的卵，然后呢，这边就孵化了，所以这只是母的，雌性的旋毛虫，公的呢？公的在这儿，公的来了，这只是公的。怎么判别？第一个，它同样比较小只一点，肚子里面没有虫宝宝。然后还有它有这个是什么？真实构造名称为何？交尾囊。所以这只是公的旋毛虫。交尾囊。好，就这样。好，今天所有的播片都在这里了，请把握时间复习。考卷有问题的话，就请来找老师。好。林威成，我刚发现好像对，他有给，对他有上，就是你这边拿了10点5分，对。